嗯嗯嗯 你别动！我、哎……我……五爷、呃，早点休息，我们明天再闹，好不好？五爷、呃呃，把酒瓶给我。我、呃、不。不要是酒洒下去，粘到身体会很难受。 要是瓶子碎了，割到你怎么办？我是不会弄坏的。好，好，好，那你就抱着。好呀，来抱抱。嗯，你是谁啊？你说我是谁？我怎么知道你是谁？啊？但是你肯定想勾引我。这倒是没错。 我是苏念青，怎么可能？你怎么可能苏念青？他才不会这样对我说话，他只会对我吼，他会说：“桑红烟，闭嘴！”桑红烟，你走走走开！桑红烟，你不要吵！我哪儿吵？我又没吵。无烟。 我以后都不对你发脾气了，好不好？真的，真的，抱抱。 茶几上，啊。因为之前无论把它放在哪里，你都会把它贴到中间，然后把我绊倒。放在茶几上最保险了。嗯、啊，嗯，我有这么坏吗？不止呢，有一次你忘记把烧开的开水壶放回原位，而是放在灶台边上，然后我就被烫伤了。啊，是吗？我不记得了。 记得就别记得了吧。怎么看好像更长了？为什么你的睫毛这么密呀？你你可不可以揪下来几根，然后放在我的眼睛上？你要就都拿去吧。嗯，你笑了。嗯，不许笑。 这样很危险的，以后都只准对我一个人笑。你一个人出去的时候也不许笑，外面那些女生很危险的。数年前你只属于我一个人，好不好？我一直都属于你一个人啊。你骗人。从来就没骗过你。你出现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只有你一个人了。 那你说，你是我的？你是我的。嗯。哎、哦，不对，你说反了。看来你很清醒嘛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你还没有说呢。我是你的。嗯、宋念琴是桑无烟的。 嗯、哼永永远远都是。 嗯，我为什么我会在这儿啊？我要不先去换个衣服再来去？我有事儿要问你，很重要。嗯，那我也先换个衣服。再见。 看到你还那么爱哭，我就放心了。哪有？你你浴袍开了。 没有啊！谁让你我这样对我？看到我这样，你不安慰我，还说算了？怎么安慰？难不成不要跟你说我跟你开玩笑的？其实一点都不喜欢你。你这歌词不好好写，对我倒是一套一套的。走吧。糟了，真的松了。你。 骗你大笨蛋！我不信。我只是想要验证一下，你是不是变得胆大了。然后呢？刚刚好。你不用去公司了吗？工作都处理完了，我明天就回厦门了。什么？啊？ 不好意思、啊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攒的局你还迟到，我们可都一直饿着呢。我在步行街那堵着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不着急，还有个人没到呢。啊，来了。好久不见，吴岩。 你不介绍一下？这，这是我男朋友。<laughs> 大家好，我是桑无一的未婚夫，我叫苏念青。哇，姐夫<婚>你怎么变这么俗了？你不是姓苏吗？你的苏呢？那既然这样，我敬你一杯，苏念青。哎、嗯，这杯是我敬我妹夫的，谁都别拦着啊。 好，啊，不是媳妇儿，你别吗？你。卫浩，你喝。啊？我敬完了，你喝、啊。那我也请我妹夫一杯。没问题。 我替他喝。我们先走了，我们先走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走。真是没见过，酒量这么差还对的，不愧是两口子。嗯。吴燕，车到了。 走吧，五言，我拿我账号我给你加这位轿车。嗯嗯，我走了。嗯，好好。嗯嗯，哎，我在这里，你去哪？啊，好好好，你跟我回去。嗯。哎，吴言，你这……哎，对对，这两口子咱别管了。 你在乱看什么呢？你把照片都藏起来，对不对？嗯，你藏去哪里了、哎？哎呀，呀呀，呀不要弄。你把照片都拿走了？没有，这儿什么都没有。苏念前，这些年你一直在找人拍我的照片。 你认不认？什么照片、啊？哦，小鹿姐弄的那些啊。嗯。我没看过那些照片。我根本不敢看，我怕看了就会控制不了自己去找你。所以你那个时候才没认出来我啊？嗯、我认出你了。 其实我都提前练习好了，该怎么做。但是，但是用我的眼睛活生生看到你的那一刻，我就怂了。骗人！你你没看过我照片，你怎么认出来我？啊？我记得你说话的声音，你身上的味道，我都记得。 这些年，很多时候，因为清晰地感觉到你的离开，我其实什么都不想做，甚至不想活下去。可我必须活下去，因为我有我要负的责任，所以我只能告诉自己，假装你没有离开过。 只是以另一种方式陪在我身边，像个神经病，对吧？可是你这个神经病爱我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一光年的梦，像伤感受不起。 地球很安静，像星星的眼睛。我想要看清你脸上每个表情，这样就不会打碎了一颗心。 吴燕，吴燕，吴燕，你疯到几点才回来呀？我快快快，快盖好盖好！快快快，快盖好盖好！哎呀妈呀！你大早上的怎么就开始大呼小叫的？我这睡到凌晨我才回来，我现在好困，那我再睡一会儿吧。你说你都这么大了还这么疯玩，怎么能让人放心呢？ 真是鬼迷心窍了吧、啊？快快起来了。嗯，还醉着，好痛。你不是成天酗酒吗？成天酗酒还能醉成这样？嗯。你帮我找衣服，我衣服没办法穿了。 任何事正合适，专门给我买的。哎、啊，先先别问，赶紧换。你你脱衣服干嘛？不脱衣服怎么换？啊，也对哦，我太紧张了。给，赶紧换。嗯嗯嗯嗯

叫救兵倒是叫的挺利索、啊。啊对不起，阿姨，这事儿是我不对，我没看好吴烟，昨天晚上她喝多了。不要模糊重点。 我先不问你，带个男的回来成何体统这个问题。这个男的是谁？呃，是我老板。怎么样？ 是被骂，你都被轰出来了，他被骂不是理所当然的吗？